都说啊，只有在晚上的背包客手里啊，才能淘到真正的天花板啊。今天我就带你们去淘一个罗志祥的天花板，看看多少能入手。要什么？这个南鬼怎么说的呀？38给你吧。质保有吗？2年给你。谢谢啊，英华克数都有啊，拉丝背板也做到了哇，机身很薄啊，不错啊，一看就是天花板的啊。那个专柜包装有没有？有啊，一整套的嘛，保卡小票那些都有。可以啊，你有质保对吧？有2年。行啊，那你给我包一个。